现在是2050年，你一大早醒来，看来又是难熬的一天。因为高温，学校也停课了，孩子们只能待在家里，空调要一直开着。上班族无法及时工作，因为通勤列车都被烤变形了。更糟的是，你的狗想出去走走，但马路烫得不行，狗和人踩上去也要3级烧伤。世界上许多地方，炎热的未来早已成为现实。平均来讲，热浪更为频繁，强度更大，持续时间更长。但据2022年一项预测，到2050年，地球上中纬度地区每年极端高温持续时间可达90到180天，热带地区更久。那么，热到何种程度可称为高温？人们又该如何应对？人体调节体温能力还算不错，但降温机制只在合适条件下才能发挥作用。气温攀升时，下丘脑通知皮肤周围的血管扩张，更多的血液流经人体表面，排出热量。激素流动同样会激发汗腺，汗水蒸发时从皮肤带走热量，但如果湿度高，蒸发速度会减慢，最终停止。科学家利用这一原理追踪湿度，采用的度量标准叫做湿球温度。他们用一块常温的湿布包裹住温度计，看看蒸发过程会不会降低毒素。如果不会，那就是湿度太高，出汗不能降温。湿球温度大约在35摄氏度时，一般认为是人类生存极限。虽然目前气温极少达到这一临界值，美国国家气象局利用湿度与气温之间的这种关系，作为热力指数的基础。两个指标上升，热力指数也上升。如果热力指数飙升至39.4摄氏度以上，视为危险级别，也就是103华氏度。但即便是更低的热力指数，持续数天也是危险的。热浪指的是某地区某季节连续2天或以上出现异常高温天气，例如德克萨斯州的休斯顿，夏季连续出现32度高温很常见，但如果出现在3月，则视为热浪来袭。热浪几乎影响到日常生活的方方面面。想象一下，热浪在6月席卷一个热带城市，首先影响到的就是户外劳动者，大量出汗会导致脱水和肌肉疼痛，也称为热痉挛。如果继续，情况进一步恶化，发生中暑，甚至是热射病。当体温超过40度时，会危及生命。城中的医院急救电话响个不停，儿童、孕妇、老人都熬不住高温，医院里人头攒动，心脏病、肾脏病还有肝病患者都因为高温纷纷跑来求医问诊，医护人员不堪重负。接下来1周时间，城市几乎陷入停滞，学校和建筑工地关闭，飞机需要减重才能起飞，无数旅客航班延误，滞留机场，餐馆停止营业。因为后出热的难受，居民闭门不出，开着空调勉强续命。但是空调一直开着可不便宜，吹冷气降温还是填饱肚子，许多家庭只能2选1。无论如何，如果高温天气继续，空调高负荷会压垮电网，也许会造成全城大停电。以上都是真实的后果。每年因为极端高温死亡的人数接近50万，而这些极端情况只会愈加常见。了解高温疾病，保持水分，可以减轻医院压力，在公共区域供水和安装空调，帮助人们降温。别听人瞎说，气温上升1到2度无关紧要，真是那样的话，人类的生活方式将会彻底改变。